那个炸弹，跟去年一个恐怖组织用来袭击亚特兰大酒吧的炸弹设计十分相似。有情报显示，红气龙在金三角，专门为毒贩运送吗啡跟海洛因。 你是本事的很，年纪轻轻啊，就已经懂得做包子出来卖了。我看都开始盯着包子看，因为他们看多看。